一群吃货看着我拿个杯子，都围上来给我盯着。早上准备给喜鹊拌一点饲料，结果发现停水了。哎呀，你看这喵喵多调皮！嘎完蛋最近是长好了，哼，看样子心情还不错，又变得活泼起来了。看来先得给他们弄一点火腿肠打发一下才行，不然等一会儿一直跟着我。哎呀，这个大嘴巴，每次都是叼的最快的。好，再给你一根。打发完了这几个家伙，我们该去喂小喜鹊了。筐子现在都快装不下它们了，长得太快了，看来只能去给它们摘一点樱桃吃一下。嗨，太调皮了，从筐子里面跳出来，直接爬到喵喵的背上去了。你们看这两个家伙，他们还喜欢四处溜达。哼，跳不上去，跳到沟里来了。这满树的樱桃，带他们来尝一下。摘一个给这一个吃。哎呀，戳到上嘴壳了，吞不下去。来，我还是帮你弄一下吧。看样子有一点酸呢。看，这个用舌尖舔了一下，硬是不吃。哎，刚刚是吞得太快了，还没有尝到味道。用舌尖舔了一下，它不吃了。看来还是得这玩意儿啊！来，再来一坨。来，给你吃了。小年纪，你还挑三拣四呢。这一下没有了，吃饱了。你还喜欢追着喵喵是吧？你看这家伙，倒是喜欢爬到喵喵的背上去。走了。嗨，太调皮了。走，吃饱了给他们放进保温箱里面去。